大伙儿说个事儿啊，大伙儿都知道我最近一直在外边摩旅。库吉马这个品牌你们知道吧？就我戴的这个帽子，因为我在外边骑车嘛，他给我发了一个公告，说他们车机现在好像是有一个什么活动，然后买车机就送，就是之前我去新疆的时候带的那个2个边箱的上面的拓展包。我觉得这个也还是一个挺好的机会。车机呢是毫米波雷达的，它有左右的预警，比如说左后来车或者是右后来车，它前面都有提示的。而且也是目前为止唯一一款有3C 认证的车机，所以他们想通过我这个视频去分享给大伙儿，然后让大伙儿知道这个事儿。我觉得用不用得上你们自己看着办，东西呢也是确实不错的，大伙儿可以去看看啊。还有就是把我这条视频帮我点点赞，谢谢各位。